快半夜12点了，我在屋里工作的时候，听见外边叮咣的响起来，然后再一看呢，外面非常的这个明亮，灯光闪闪，原来是这个沃尔沃还有各种车辆的这个扫雪车辆在工作。这就是瑞典的这个扫雪方法。我白天费了半天的劲啊，好几个小时的这个一两个小时的工作，在这儿这个吊车还是大的这个拖雪的这个机械，几下子就把这个雪给拖走了啊，一面有人在那边推，这边在有车在铲，是双向作业。